你叫 AI 帮你做事。但有没有想过一件事，真正的改变不是工具又多强了一点，而是 AI 开始有了角色，开始能接手一段完整工作。你把 AI 当工具，它就只是补你一小段；你把 AI 当同事，它才会开始自己规划，甚至直接接手一整段工作。差别不在有没有用 AI，别在你怎么定位它。AI 的角色进化可以先看成3个阶段。第一阶段你说他做，第二阶段你给目标，他自己想路，第三阶段他可以直接代表你去谈判、决策、执行。这已经不是功能增加，这是角色分工整个被改写。现在很多软体团队已经不只叫 AI 帮忙写code，它会 review 架构、提醒风险，甚至主动追进度。走到这一步，它就不太像工具了，更像一个安静但很可靠的 AI 同事。在采购端已经有企业让 AI 直接参与议价，它会根据你的底线调整策略，也会及时判断对方的让步值不值得接。以前这几乎都靠资深业务，现在演算法已经很接近了。到了个人生活端 ，AI 助理也不再只是排日程，它会替你先过路邮件，先谈合作条件，必要时甚至直接帮你拒绝。这时候重点已经不是你叫他做什么，而是他有没有先理解你的目标。最重要的一句话是，这个鸿沟在技术，在认知，多数人还在问 AI 能不能帮我快一点，少数人已经在想哪些工作可以直接交给 AI。这2种想法会决定你接下来站在哪一边。如果你想继续看更多这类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。这里是自说自话的黑皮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。